当 Bro 以为这是世界上最精密的工业仪器时，接下来登场的是藏在生活里的3大精密仪器。第3名，教室课桌。正所谓后排靠窗，王的故乡。它看似平平无奇，实则是顶尖级民用精密机床，在课堂特定环境下迸发的算力，可媲美全球所有超级计算机的总和。每一次伏案动笔都是微观世界最精密的交响。仅凭纸笔这类简陋粗鄙的原材料，却能通过最高算力的排列组合，雕琢出五花八门、脑洞精妙的各式创作。唯一的缺点就是在教室前排无法发挥作用。第2名，冷热水龙头，向左一拧10级烫伤，向右一掰如坠冰霜。这可谓是人类历史上最精密的仪器，它的调节幅度甚至可以用微米计算。上一秒你还在南极冰窟，下一秒就能到沙漠火坑，飘忽不定的温度像极了你女朋友对你的态度，猜不透想法，摸不准准度。调节时跟执行秘密任务似的，无论你怎么拧，舒适的温度永远在薛定谔的状态里飘忽不定。最阴的是，当你好不容易调到合适的温度，关掉水龙头再打开，却怎么也找不到原先的角度，只能再体验一遍冰火2重天的来时路。第1名，早起的闹钟。它的精密程度早已超脱机械层面，而是化作直击心灵的精神打击，刻度精准到拿捏所有人的赖床底线。当你自以为按下闹钟就能安稳小憩时，实则早已被它全程算计。每次卡点的准时轰鸣，总能精准地把人卡在迟到边缘，反复拉扯。放眼所有的工业精密仪器，没有一个像它看一眼便能让人精神紧绷。